Hello， 大家好，这里是白烟奶爸。今天给大家讲解关于咳嗽的第4个热门话题。我们前面讲了那么多关于咳嗽的一些知识点，那么很多家长可能就问了，医生你说我们不能随便用止咳的药物哈，而且咳嗽它就是一种保护性的反射，那我们家长应该到底要做哪一些措施，让孩子的咳嗽啊、流鼻涕啊、鼻塞啊这些症状得到就好一点的这个好转呢？那么其实我们现在医生自己是这么去做一些参考的一些护理建议给大家的，大家可以用笔记记一下。首先第一点呢，就是家里可以用加湿器。我们用加湿器的情况下呢，能够增加我们空气中的湿度，那么增加湿度之后，从而就能够湿化我们的气道，有能够稀释我们的痰液，也能够有效的缓解这个鼻塞的一些作用。我自己呢是亲身体验过的，包括我自己的宝宝哈，那么我觉得效果还挺好的，而且我的很多粉丝朋友们都有亲身尝试过，都是有用的那么另外呢，也有一些研究就是说可以用一些生理盐水给孩子做雾化，可能有一定的这种止咳啊，或者是湿化气道啊，缓解这种老咳、老鼻塞的这种作用吧，但这个不作为常规推荐。一般来说，常规推荐用湿化器就够了。那么，如果你实在是想进一步，你可以用生理盐水雾化，可能有一定的这种帮助。这是第2个建议点带给大家。那么第3个点呢，就是我们有时候还可以用生理盐水洗鼻。那么这个呢，也是这些年呢逐渐的在科普的一个做法。就是有些孩子在鼻塞、流鼻涕的情况下，你可以给他滴一滴那个生理盐水在鼻腔里面，他可能打个喷嚏，那个鼻腔就通畅了，对不对？或者是用喷那个生理盐水洗鼻子的方式来清洁鼻腔，其实对孩子鼻塞啊这些作用都非常的有用。比起你用手指头抠，或者是用别的东西抠出来，你还有可能抠损伤，还有可能抠出感染发炎的一些情况，我觉得都是好了很多，对不对？那么另外的话呢，如果孩子已经有1、2岁以上了，那么还可以喝一些蜂蜜水，能够达到一定的止咳效果。另外的话，如果是宝宝他那个1岁以内的孩子，那就不建议喝这个蜂蜜水哈，因为蜂蜜水它里面可能有一些肉毒杆菌，可能会造成孩子的感染。